台北市我讲一个，我讲伊选甲乱去啊，对啊，过来就是台北市啊，台北市因为这民调显示差，盖联合报走出来呢，对，差这是差13%，北市跟新北市刚好相反。你要看那个交叉分析的，你看台北市的交叉分析，如果连阵营的懂选举的人看到昨天联合报那个交叉分析，真的会怕，也嘎铃顺你的，有些因为连胜文几乎没有一样是赢的，有了50岁以上的，对，50岁以上，然后还有一个当然就是国民党支持者连胜文当然是赢，可是他才60几耶，对，有2%去投要支持柯文哲，对。所以我觉得连胜文如果看到那个民调，一定会急，因为照那个民调结果这样下去发展下去的话，我觉得连胜文赢的机会非常非常低。很急很急，我补充一句话哈，他原本的支持度是28左右，那那天公布是到29，有提高1个百分点，可是有个数字哈，之前蓝营的就是支持柯文哲是21%哦，稳定的在21%，但那个联合报数据已经降到16了，所以就是说。哇，很多蓝营的人已经开始决定要回到柯P哦，就他的支持度只从28升到29，换作谁都紧张啊。对，那表示他回来的人多，但是人不表态了。对，回来人多，他并没有支持，很多人却决定要离开他。哎，这一来一往，可是这个数字公布会不会激起蓝的人的危机危机意识？他们有可能在打危机牌，也有可能啦。不然每人一条公，这个新北市都没人讲，新北市大概不会有什么意外。对不对？我讲这样对不对？意外。对。那台北市会让大家讲说，如果国民党输了，那是超级大意外。真的。对。那我是说，为什么像这种新闻对他来讲都很不利啦？这几天他不下，不是咱下来呢？这看起来是团结嘛？对。对不对？好，我念给大家听哈。上海台商协会专门举行20周年周年庆，上海台商协会的会长呼吁上海超过1000家台商，40万台湾民众要踊跃回台投票。上海台商协会已经协调航空公司寄出优惠机票。你刚刚讲要回来投票，无，伊无讲，他不会这样讲。手劳无遮粗啦。但是你怎样吼？这个参加上海台商协会这个晚会的有谁你知道吗？有海基会董事长林宗生啊，那对，在上海啊。在上海，大陆海协会常务副会长郑立忠，国民党大陆事务部主任桂宏成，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连胜文顾问团总团长欧进德，啊，你干嘛有没有叫我一算了算？啊，当然投连胜文啊，难道欧进德会叫他们投给柯文哲吗？OK， 好，听说11月底以前机票打对折嘛？你想想吼，郑立忠你很牛嘞，对哦，你可以记得郑立忠那个陈宝基去。顶级总部的时阵，郑立忠来啊，上面人来啊，郑立忠，你看郑立忠到处都在呢。对对，好，那这个新闻就告诉我们什么？国共都有在选举当中有角色。这个新闻就告诉咱啥？连胜文到尾也答辩，拢嘛去拜托中国。对啊，求助中国是他的管道啊。对啊，郑立忠啊，对不对？洪哥应该说，每次选举好像国民党都要靠共产党，是不是？我是不是这样？不是只有连胜文啦。因为你看每次总统大选，像马英九，刚有帮到忙吗？哎，真的有差，因为我像我俊明，我再讲一句话好不好？你好，叫这个啥航空公司寄出优惠机票，航空公司会不会答应？会啊，会啊，一定会。为什么？会啊，中国籍的航空公司一定会嘛？对啊。那台湾籍航空公司，那我来探钱呀，他会不会？中国的降价，台湾的不降，你都没行李啊？对啊，而且还有航权呐，航线我郑立忠在，你能够不卖我的面子？没错，对啊。我国民党的主任在这里，你们不卖我面子？那时候我真的是，爱豆们家人买掉便宜机票回来是投绿的，你觉得呢？比率的问题啦，会，但是那个比率的问题，你这有去见过？对哦，你若摕到优惠机票，拢见过？我猜啦，这我猜啦吼。我再看一个新闻好不好？中国生产，这是主流时报的，好看你阿不？中国生产党办挺联活动，好，你要发1000块啦。好，发1000块。中国生产党是在台湾设立的，还是在台湾？在台湾。台湾它是一个外配，主要是中国籍，其实是中国配偶，中国籍中国下来的配偶，对，组成的一个党了。好，而且卢月香主席，或者卢月香，他上次有讲说，为了挺马，2012年，他花很多钱给台商回来投票，投马英九，结果人家公立人会选哦，给一桩 give 哈。那一起下面背景，这个党中国籍的配偶，教籍。好，结果呢？他们昨天有一个活动，叫做填写校亲报名表，
好，和台湾悍马雄兵新著名啊这个大联络，好，同一派是一起十二号的活动，哎，10月12号的活动，这样活动，好，但是，那一天啊，这个活动，这个连战荣誉主席、吴伯雄荣誉主席、江炳坤会长、连胜文市长候选人都会到场祝贺、嗯，来人了1000块，对哦，啊，这人过来到场祝贺，嗯，啊，你感觉这是啥？我伊刚才瓦当其实就是叫做连胜文，他们是叫新住民后援会成立，嗯，可是后来这个新闻，自由时报记者去问连振宇的发言人钱振宇的时候，钱振宇说、嗯、这个不是我们的后援会，好、嗯。哦，他就变成说，他们自主成立，一直切，一直切，一直切，他就变成自主成立了。好，那现在不管是不是你连胜文的后援会，对，发1000块，那钱哪里来？还有没有领1000块就领那个电视棒，就是可以收到中国的央视这些卫星节目的天线哈。嗯，这个已经构成契约贿选了，因为你是去我叫黄靖平来参加虞美人的后援会，然后我给你1000块，这个叫做契约贿选，因为有特定支持对象嘛。我不敢讲这个事情跟连胜文一定有关，嗯，但是这个卢月香北检要不要传他去问一下？对，超过30块，对，你看的是贿选的角度，嗯、我看又果是和中国有关的，对啊，对啊，这就是台湾人这么上惊，你知道吗？嗯、你不要小看哦，对不对？外配在台湾，年轻人数越来越年轻人多怕我们现在主权碰掉，真的，外配在台湾的数人数越来越多，已经早我看在2007-08年的时候就已经超过原住民了，嗯 ，OK 哈、嗯，对。那所以外配也一直觉得应该有他们自己的这个空间跟发言来代表他们的这个利益。那我们本来就强调这个多元族群的一个社会，这个未来趋势也是会有的。可是如果后面有这样子的一个操作的时候，我觉得这对外配跟台湾的这个融入，我觉得就会有一些影响了。这个后续可以观察。美人，对不起，我觉得要把它分清楚，这个不是全部的外配，它几乎我敢讲99%以上是中国籍的配偶，它跟比如越南、印尼那些是不一样。可是其实外配里面的中国籍占最大，占应该是占最多，对，很大。OK 哈，大概都有，我想。保守估计了哈，都是25万到40万中间了，应该有25万以上，所以它的数字、它的数量、人数也非常的惊人。那么甚至于还有这个就不知道国家的机器会不会要求把这样的这样子的台面了，这样子的资讯透露，对我不然你党务机构被去锤债了，你马上有资料呢？怎样现在外配是给的对呢？对啊，现在资料想提供呢？中国，2012年总统选举的时候，曾经有中国提供有中国台湾的外配，对，他说当时他们嫁来台湾的中国籍的配偶哈，都收到他原地的这个乡党部也好，政党部也好，县党部也好，中国那边的对共产党的党部，对共产党党部的电话或是信件说要支持马英九。啊，真的吗？从那里遥控到这里了。对啊，对啊。这次张志军来，上次张志军来，他也特别去看他们的这个中国嫁过来的配偶，那他也要有一个地方去，所以那个联系是不是很密切的？这没有什么意外，因为中国一直以前共产党就吸附在国民党里面。不过我要，可是杰明，对不起，我打岔一下。如果我们现在讲市长，因为这分散到各地哦，如果是总统选举。不要讲多、哦，如果他们有25万票，是会影响就左右选举，就左右选举哦。对，尤其两边一败一败，其实这25万票就是关键哦。没错，这当然这一定会将来会有影响。不过我刚刚回来，刚刚说那个就是飞机的事情啊、嗯，我们那时候在深圳，2011年那时候好像有一个选举什么东西我忘了。那时候我也是有回台湾投票，那我坐的是大陆的航空公司，所以的确都是那个特殊优惠票。它的确都是由中国大陆航空公司提供的。我记得那时候我坐的是深圳航空，我就直接从深圳到那个到这个台北，好像是松山对，所以很方便，真的很方便，而且来回机票。但是它没有限定你是谁啦，基本上我们就是请员工帮我们，就直接去那个台商那边，直接可以拿到机票。我还记得拿到机票的时候很开心，因为折半价格。我们说同事当然趁这个时候不回家，带什么时候回家？只要在那个时间点，任何人买回台湾的机票。都可以，就是你要先去台商那边确认你是台商的身份，然后你就可以去买进这个一半半对一段价格，而且你可以选定来回的时间点。这个新闻，而且是直飞哦，就直飞到你想去。这新闻会让人家反感，可是真的说台商就会听你的话？不见得，我觉得未必啦。而且事实上，最近台商哦，那不过但是这个事情，段宜康有去问林中生，他说你现在领的是谁的薪水？因为林中生有薪水嘛，对啊，那林中生说24万，他领的比部长还高。
林中生说回答的是说我是领国家的薪水，那你领国家薪水，那你是不是公务员？我下班啊。对，没有，他就说我下班啊，他就回答是说我是公务员又怎么样，这个给人家票的人不见得回来一定会支持哪个政党啊，就开始辩论。但是重点在这个地方，你今天在那个场合，你是中华民国的公务员，你拿的是国家的薪水，你可以有这个资格讲这句话。他错乱以前的海基会董事长，什么他讲什么话你觉得没有资格？不是，他没有，段宜康是说今天你领的是国家的薪水，你是公务员，你可以帮特定的候选人去助选吗？嗯，当然不行啊。对，你是公务，他意思说他要先说一句话，第一个你是领什么样的薪水，领国家薪水，所以你是公务员嘛。嗯，好，是中立。林中生是公务员嘛，那既然是公务员，你去特定的地方，你可以替特定的候选人这个支持吗？我下班嘛。当天那个大会有讲连胜文当选吗？不是，你看去的人就知道了嘛。其实我觉得很简单嘛。没有嘛。你那个活动，你也让民进党中国事务部主任也去嘛。对。没有，可是我觉得我们另外讲，林中生是什么单位？海基会。海基会。海基会本来就是很多事情要帮忙台商做的，那台商协会开会他不去也很奇怪啊。嗯，没有错。他本来就可以去啊。其实段宜康的论点是说，他只要证明一件事，你领谁的薪水？他的意思是说，你有没有在那个场合林中生喊出说我支持连胜文，请大家投票给连胜文？那个地方是跟什么样的党派一起要求这个台商回来？他是要说明这件事情。好，来，我们先休息一下。我觉得他去应该还是反正是台商的啊，那个是一个权。